就是连续的舞曲嘛，有好多好多的语言。对你来讲，练这些语言比较难，还是跳舞比较困难？我觉得练那个那一段台语最难。为什么？而且一开始就是连唱都不会唱那个，要慢慢练。练完了之后，就是歌词 OK， 可是一加上舞蹈，就是完全都不知道怎么唱了。那接下来的这一段呢，好像是要挑战一位天后的歌曲。是的。你的胆子很大，怎么会选他的歌？其实因为像比赛的时候或者是平时练歌都是就是拿他们的歌曲来练习。是，对，因为就是难度很高，然后也可以学到他们很多细节的部分还有情感的部分，然后自己也很喜欢听这些歌曲，所以今天就特地为大家带来了这一首歌曲，叫做我愿意。思念是一种很深的东西，不易飞行，无声又无息，触摸在心里，转眼吞没我在寂寞里。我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被放逐天际。我想啊，像陶喆这么有天分却又很谨慎的音乐人，能够呢把眼光投注在这样一个青春的这个音乐人身上啊，我觉得陶喆这个决定是非常的不容易的啊，因为巨蟹座的都特别的抠啊，这个签了一个新人，要把自己的心血，要把自己的音乐的养分，要把这个自己音乐的这个天分注入到这个年轻的音乐人身上，可见陶喆的眼光是非常的准确的。那我也希望关思敏今天能够好好的享受自己17岁的这个特别的来自陶喆的一个难忘的生日的礼物，好好玩。欢迎阿庄。我是个女生，今年刚好17。我是男生，喜欢你的男生。给我妈妈。我是女生，知道人马子卡的女生。现场真的超厉害的，我第一次听到就觉得好强哦。然后他们就是常常会在一起 jam， 然后就觉得很棒。然后他说，我看了在后台，他说我们是南美洲来的，然后我是非洲。对，人家特别来听你跟你合唱的这首歌，是不是送上了一个小礼物？我们要先给我们马斯卡，对不对？因为我知道他们新专辑要发行了，所以今天特地准备了这个礼物。是的，就是这个是打斗的暗器吗？其实它是那个
来，我发现彩云在笑了，等一下，为什么？讲一下为什么要笑？啊、来，蛀牙了，是、哦，没有啦。它是那个山猪的牙，然后是小米酒，其实它里面是小米酒，然后看起来像大象的，是像猪牙，山猪，山猪，山猪，对，因为我知道，确定是山猪，因为我知道在那个台湾族，那个山猪是很，就是很厉害，很 man 的象征，对，所以就是要送给他们，然后希望他们的专辑也可以很厉害，然后一飞冲天，大卖。